起非洲地质喷要安怎来处理，最近引发各界的讨论。讲全世界一年浪费掉的食物高达13亿吨，足足会当互30亿个人食饱饱。啊，伫所有的废弃物当中，喷的比例就占3-4成。这个喷啊，直接送到焚化炉烧掉，会间接来产生有毒的气体，嘛会缩短焚化炉使用的年限。帮喷来找出路。台湾有一个新创的团队，设计出全世界第一款无需要插电的喷的处理器。只要把这个喷弹入去，靠着内底1200只的导管，就会当把喷转化做天然的有机肥料。台湾青年的创意，咱做伙来看。食到饱，餐厅内面美食有够多，为着算会好，真侪人拢是硬有够多。若无说人硬过量的美食，就变成喷。全台湾一天产生的喷有70吨的台北101，全世界一年的食物浪费量有13亿吨。有出的食物要安怎解决这个问题，煞变成全世界上要紧的代志。We all enjoy great food, but have you ever thought about the waste that's been created? 其实食物往往在无形中浪费去，像在料理的过程中，就产生真侪浪费的情形。Raw food waste is taken to landfills along with the rest of your garbage. It sits there to rot and produces methane, a greenhouse gas with 21 times the global warming potential compared to carbon dioxide. And all of this waste comes from just one family. Oh my gosh! 若是这食无了的食物无回收，是当作一般的粪水的处理，送到掩埋场或是焚化炉，对着环境危害超过你我所想的。一般伫大自然1个月就使分解的喷到掩埋场，都要1年以上。若是送去烧，会产生有毒的气体，甚至喷的大量水分会降低焚化炉炉心的温度，缩短焚化炉的使用年限。因此，若是灶骹就使处理有剩的食材，唔知有偌好。将青菜铺伫胖顶面，再搁放素食的豆白、柑仔面、可口的米国挂包就完成啊。另外一盘铺青菜边仔放无共款色水的青菜，最后将苹果切到一片一片甲摆好势，一出色彩缤纷、健康满分的沙拉嘛是大功告成。腌过边的水果皮甲较寡的菜，要安怎就地消灭？这是我们刚刚做沙拉剩余的果皮跟一些菜屑，那现在我要把它放到我们的厨余的处理器。将这个喷倒入处理器，内面有1200只红豆滚，会使将这个喷接入巴肚底，排出体外，就变成对土有帮助的有机肥料。废物变成黄金，佫会使一直循环再生，嘛替餐厅省真侪再喷的大笔的费用。在餐厅，毕竟我们的厨余的量会非常的大，所以我们之前的厨余量都是一定都是要去称重或是计次的那种，成本上会稍微的会比较高一点。其实一开始遇到这个食物处理器的时候是非常的兴奋，因为终于有一个可以让厨余再重新使用，然后可以去做一个循环吧，我觉得。白色外表流线的造型，看起来敢若真实行。这个全世界头一款无插电的喷的处理器，其实不是考虑到美观打造的，是结合生物学家、甲工业设计师等等每一个领域专家的智慧，并且透过演算法将实验的数字带入去，最后再完成产品整体的设计。研发时间大概1年，对。主要是在实验部分上，那这个形状不是我们自己主观决定的，是适合蚯蚓在里面生存，然后也适合我们使用者去使用的一个外观。那所以我们可以这样讲，这个形状是自然决定的，不是我们自己就是徒手这样把它画出来、设计出来的。上面这个盖子你可以看到，它其实仔细看，它是一个向日葵种子的分布，对。那因为向日葵种子它需要向阳，所以它里面的分布方式会是最有效率吸取阳光的方式。爱豆滚乖乖制造有机肥料，必须要提供因良好舒适的生存环境，湿度就是关键。那我们要时不时的去检测一下里面土壤的环境，看湿度是不是在适合蚯蚓的生长环境，通常是湿度3到5之间。假如我们发现土壤里面的湿度不足的话，我们需要在土壤的表层喷洒一些水，
不要用浇的，也不要用淋的，用喷洒的会比较好。将生物的特性充分运用在发明上无插电喷的处理器。研究团队是一群台湾的少年人，平均年岁30岁，因观察到即卖所有废弃物内面喷就占3、4成，是所有废弃物内面比例上介悬的。若是会使有效解决有存食物的问题，就会使友善环境。为2016年开始募款到产品正式上市，这台处理器伫习惯青这欧洲北美国家变成真受欢迎家用产品。目前为止，伫全世界已经处理70多吨的有存的食材。蚯蚓它本来就是扮演像这种大地清道夫的角色，它在原本自然环境中，它就是吃一些树上掉下来的果实或掉下来的落叶。那只不过我们把它搬到我们一般的家庭里面来吃我们不吃的一些部分。对，那这些是我们可以做的。其实蚯蚓堆肥一直以来在好几百年、好几千年前都一直是农夫他们在做的事情。那我们做的不过是把这件事情带到我们都市社会里面。这个里面的环境它是比较精确被控制的，那这个过程其实蛮快的，大概24小时到48小时，它就可以把就是大概500克的这个厨余分解完，然后变成有机的肥料，然后来帮助你种植物啊，或者你的花园来施肥这样子。那整个过程完全都是用自然运作的。31岁赵庆祥大学读的是建筑系，第一摆炎夏去拜访掩埋场，研究喷处理器的梦想就点点伫心内反映。即马拢住伫国外，伊用时常接受阮的采访，讲起着伊关怀环境理念，嘛分享各国处理喷的方式。比如说像韩国的话，他们前年开始啊，就是用他们规定就是厨余要称重计费，那去减少就是民众的那个产生的厨余量，效果其实蛮显著的。那另外像是欧洲国家，英国、法国，就是从市场或者是超市开始，用比较系统性的规定，就是产品必须要在集齐之前，它就一定要受注，他们会有一个系统去规范这件事情，不然就需要在过期之前，他们就要赶快把这个卖不出去的食物啊、蔬果，就是分送给比较需要的机构。那所以就是用比较预先分流的方式去减少厨余的产生。那我觉得这些都是蛮好的政策还有做法这样。那就全世界来讲的话，厨余的问题其实蛮庞大的，那需要很多层面的合作去解决这样。那以我们而言的话，我们希望基本上是从2个角度做起，一个就是回到源头去减量，那另外一个就是去中心化的处理，就是我们希望透过我们的创新的再生的方法，然后去提升厨余的价值 ，upcycle。然后把它视为一个资源，而不仅仅是一个问题。用厨余做成的盆栽，您有看过吗？由新创团队设计研发，将搅碎、烘干、压缩后的厨余做成了这样可爱的发盆，材质呢非常的天然环保，也为厨余提供了另一个出路。我们在这个角落呢设置了一个储水槽，然后连接了一个吸水绳，所以当你浇水的时候，你只需要把水放到这个储水槽，它就会自动吸到土壤里面。那在底部你可以看到我们有做一些刻痕，这是为了在未来我们要分解这个盆栽的时候，可以从底部可以更快速的分解，让它植物的根系更快速的可以跑出来。等食物大长了后，喷做的盆栽直接带入土，可以使100%的分解变成土的养分，继续开出美丽的花草，一直循环落去，和盆用完全无同款的姿态，甲环境共存。那这一个像这个容器，它就是我们直接从市场拿厨余，然后把它做成的一个材料。那你可以看到它里面的纤维，里面都是一些蔬菜水果类。那这个是稻谷，对，然后成色就不太一样。对，所以取决于我们拿到什么样的厨余，我们会做出什么样的材料。材质真定，内容又够环保，这项设计和废弃物有全新的生命，更加提升喷的多元价值。要不较早有人研究喷的清理机，是将喷变无去，就是直接就这样子丢到这边，要把水打开来，然后按一下这个按钮。它里面有一个很高速的马达，投入进去的一些厨余啊，它能够把它打成很细小的微粒和粉末，然后跟着水流一起带下去。将喷的处理机按伫水槽下面，不管是食剩的食物，还是水果皮，只要5秒到10秒钟，就使加做粉，ram水流入地下道，甚至会使做成有机肥料再利用，会使降低粪扫量，要网虫加怪味。
全世界喷变相机的案例真济，美国有新创公司为了避免水果皮被浪费，成功研究出无味、会使食的天然保鲜膜，会使延长水果的保存期。荷兰鹿特丹团队研究出会使将春的胖发酵进一步产生生殖能源气体机器，转化成为甲烷，会使作为烘胖的能源，降低用电的成本，减少净化能源的使用，嘛解决胖的浪费。台湾的环保署嘛有先进的国家，将会投资18亿，伫北、中、南3个地点设立3座生殖能源厂。利用喷来发电，减轻焚化炉甲掩埋场的负担，进而为台湾的循环经济发展迈开一大步。其中台中的外埔绿林生态园区，估计将伫2019年正式营运。喷的华丽改变，一场有准食材革命，正在全台湾到全世界，为灶骹到每一个场所，正全面伫进行中。